嗨，大家好，我是 Chen。有看我频道的观众，你一定觉得我很讨厌罗必达，对吧？在我每日极限挑战的 YouTube playlist，基本上我只用过罗必达一次。其实不是我讨厌用，而是大部分学生太常使用了，因为它太好用，以至于会让人忽视这个法则的使用条件与使用限制。罗必达法则的目的是什么？它的使用限制又是什么？这些问题，如果你回答不出来，那记得先赶紧订阅我的频道，并且将影片看到最后一秒。今天我会举出7题你无法用罗必达处理的极限题，马上展开今天的罗必达法则大解析。首先，我们先把罗必达法则的内容看一次。L'Hopital's Rule。今天我们给定2个函数 f of x 以及 g of x。当 x 趋近于 a 的时候， f of x 的极限跟 g of x 的极限都会趋近于0，或者是趋近于正负无限大。这个时候，如果我们要算 f of x over g of x 的极限，一样在 x 趋近于 a 的时候，我们就可以直接用它们的导数 derivative 的比值来求它的极限了。而因为我们要算它的导数，所以我们必须要说这 f 跟 g 都是 differentiable。而 g' of x 是在分母，所以 g' of x 不等于0，分母不能是0。那以上这些算是大部分学生都知道的东西，就是0分之0，或是遇到所谓的无限大分之无限大，那你就会说罗必达嘛，对吧？那这个是第一个 hypothesis， 第一个假设，这个 type 我们就说它是 indeterminate form。但是很多学生都会遗漏第二个 hypothesis， 也就是你用导数的比值算出来的那个极限 ，the limit on the right side 必须是 exist， 或者是无限大，或者是负无限大，只有这3种结果，这边这个等号才会成立，罗必达才会 works。满足以上2个 hypothesis， 罗必达才能被成功的使用。我们马上进入题目解析。第一题，拿到一题极限，我们马上把 x 代入，是个水温，发现是无限大加上sin无限大是一个介在正负1之间的值，所以分母就是无限大，分子也是无限大，所以它是无限大分之无限大的 type indeterminate form。马上开罗啦，所以罗起来，我们把分母罗完变成1加 cosine x， 那分子就是1，最后再把 x 代入，我们就会发现麻烦的这一项 cosine 无限大，我们把图画出来。所谓 cosine 无限大，代表我 x 越往右边走，所对应到的 cosine 值。那因为 cosine 是弦波所以我根本不知道 x 会落在弦波的哪一个位置，所以这个是 DN1。但这个答案是对的吗？我们用罗必达得到 does not exist。接着我想用另外一种方法来求此题的极限 ，another method。所以首先 sin 是介在正负1之间的值，那我们 squeeze theorem 就是要先配成题目的那个样子。所以我就先像是等量公理一样加上 x， 那因为 x 加 sin x 是在分母，所以我要导数。那导数别忘了这个位置这个要交换的，1加 x 分之1跑到左边，负1加 x 分之1跑到右边。最后我还要再同乘以 x 才会变成题目。那这一步要注意一下因为这个 x 如果是负的，就会导致变号这个大于小于会是相反。那么我们今天 x 是趋近于 positive infinity。所以 x 一定是正的，那就直接乘 x 就好。最后我是不是对这个不等式的两端去取 limit x approaches infinity， 我们可以得到左边的这个极限是1，因为这个加1是可以忽略掉的。接着我们看到右边这个极限，当 x approaches infinity， 右边这个极限也会是1，因为负1也是可以忽略掉的。那当这个不等式的两端极限是相同的时候，我就可以使用 squeeze theorem， 中间这个极限也会是相同的1。嘿，这时候就奇怪了，我用 squeeze theorem 得到答案是1，可是我用 L'Hopital's rule 得到的答案是 does not exist。到底是谁对的呢？我们就回头来看看我刚刚一直强调的 two hypotheses， 我们必须满足这2个 hypothesis， 我们才可以成功的使用罗必达，这个等号才会成立。可是我们刚刚发现，在第一个方法中，微分过后的极限是 does not exist， 所以它并不满足 doesn't satisfy the second hypothesis， 因此罗必达在这边会失败，也就是原本题目的极限
就不会等于微分过后的极限了。我们微分过后的极限只可以有3种结果，第一个就是极限是 exist， 第二种是极限无限大，第三种是负无限大。只有这3种情形，罗必达才能成功的使用。怕大家听不懂，我来模拟一下，看到一题极限题，我们应该要有的反应。第一步一定是把 x 带进去试个水温，针对 f of x 以及 g of x 去求极限。那如果发现是0分之0，或者是无限大分之无限大这种 type， 我们心中就会像小白兔一样很雀跃的说摞起来摞起来，那我们就开摞了那所以我们就会知道我们要对这个分子分母各自对 x 去微分嘛，也就是导数的极限值。但刚刚有教过0分之0或者是无限大分之无限大，这只是第一个 hypothesis， 我们也要同时满足第二个 hypothesis， 所以我们要看 only if the limit exist， 或者是无限大或者是负无限大，我再回头检视的这一个等号才会是 works 的否则这个等号根本就不成立，原本题目的极限就不会等于微分过后的那个极限值。再来我要特别讲一下什么叫 limit是无限大或负无限大呢？这跟刚刚前面那一题的 DNE 又有什么不同？我们以这个极限题目作为例子，首先拿到一题极限，先把 x 带进去试个水温，发现是无限大分之无限大，满足第一个 hypothesis， 所以我就开始使用罗必达，只是能否真的成立，我们要等等再验证。结果发现微分过后是 e to the power of x， 那这个指数函数在 x 趋近无限大当然是无限大的，那这个结果是可以接受的吗？可以的。The limit on the right can be infinity， 所以罗必达在这边是可以使用的。原本题目的极限就会等于微分过后的极限值，那此题就是无限大，所以我们的答案就可以写 DNE 这个结论。因此，等号是否可以成立，两个 hypothesis 是否会满足，这是非常重要的。再来，我们看到第二道题目，我们先把 x 带进去试个水温。我们把上面这个叫 f of x， 下面这个函数叫 g of x， 分别对 f 跟 g 先去求极限。以 f of x 这个极限来说前面是0，那后面这边是 sin 里面是无限大，那 sin 无限大，它是一个震荡在负1到正1之间的有界值 finite number， 不管它是这负1到正1的哪一个数，乘上0都一定是0，所以上面这个极限就是0。再来我们看下面 g of x 的极限，那就很简单了，就是0了。所以它是一个0分之0的 indeterminate form， 所以我们就开摞了，摞起来。所以分子分母各自对 x 微分。那首先分母很简单，就是1，但是分子看起来是需要一些乘法微分公式，也就是前微后部微的。那我们看前微发现是 2x， 后部微就放着，加上前部微 x 平方，那后微 sin 的微分先来个 cosine，但别忘了这个角度 x 分之1还要再 chain rule 微分微出来，所以来个 x 平方分之负1。那我们约个分，化简一下，最后变这样。那我再把 x 等于0带入看一下，那前面这边就是前面的讨论已经做过了，就是0，但是后面这边是 cosine， 角度是无限大，答案是 DNE 那所以一个0配一个 DNE 出来就是 DNE， 所以这题极限就是 DNE 吗？当然不是，因为我说过你微分过后的极限不能是这种 DNE 的 type， 所以如果是这样子的话，那这个罗必达的等号根本就不会成立，原本题目的极限根本就不会等于微分过后的极限。对 ，the limit doesn't satisfy the second hypothesis， 所以我们必须 try another method。我们要先观察所谓的 x 趋近于0，就代表 x 绝对不会踩上0这个点 ，x can't be 0， 所以我可以先进行约分。那约分约完之后，是不是就剩下一个 x 乘上 sin x 分之1？那这就简单了，那就变成0乘上一个震荡在正负1之间的有界值 finite number， 那一定就是0了。所以其实只要睁大眼睛，先想想看能不能化简，化简完之后，说不定就可以得到这一题的极限答案了。那当然，这边你也可以使用 squeeze theorem 来说明 x 乘以 sin 这一项的极限会是0。再来，我们看到第3题如果你有 follow 我的 YouTube Shorts， 你应该会很有印象。这题就是名为罗必达的无限回圈。我们经过一次罗必达之后，可以得到又一次的不定型。再一次罗必达之后，就会发现
回到原本的题目了。所以如果一直罗必达罗下去，我们也是得不到最后的答案的。因此这一题我们可以怎么做呢？这边提供2个方法。第一个方法，我们可以先把分母的 x 一起放入根号里面，如此一来，根号里面就会是 x 平方分之 x 平方加1。那这个时候，我再把这根号里面拆成2个分数相加 ，x 平方分之 x 平方加上 x 平方分之1。那前面那一项就会变成1了，后面那一项 x 平方分之1。那由 x 趋近无限大，所以 x 平方分之1就会被缩到0咯。所以最后答案就是1。紧接着我要使用第2个方法。第2个方法是来自我频道观众给我的留言，我觉得非常有趣，所以想分享给各位。他是这么做的哈，我们令 x 等于 tangent theta， 接着我把 x 置换掉，所以看到 x 代入 tangent theta， 上面是根号 tangent 平方加1，那分母就是 tangent theta， 而这个 x 趋近无限大，那 theta 就会趋近于，如果你说2/π，就代表你功力还不够啊，应该是2/π的左趋近。那为什么呢？我们看一下 tangent 的图形，2/π如果是左边趋近的话，会飞到无限大。可是如果是从2/π右边趋近，它其实是负的无限大。我今天这边是要正无限大，所以我的 theta 当然是趋近于2/π的，从左边趋近。再来，1加 tangent 平方就是 secant 平方，但是根号把平方去掉了之后要加绝对值的。所以我们来讨论一下 secant 的函数的样子。secant 是一个对称 y 轴的曲线。那我今天 theta 是从2/π的左边趋近，是不是可以看到 secant 往正无限大去啊？所以是正的。那所以绝对值其实就可以拿掉了。再来我们化简一下secant 就是 cosine 分之1， tangent 是 sin 除以 cosine，cosine 一起约分，最后剩 sin 分之1。那 theta 就算是从左边趋近2/π，那 sin 2/π依旧会是1啊。所以这一招其实也是可以的哦。感谢频道观众提供的有趣方法紧接着看到第4题，这一题其实也是循环型。怎么说呢？我们先把 x 带进去看一看。这里是无限大减掉 e 的负无限。那什么是 e 的负无限呢？负的指数就是导数的意思，所以我们可以看成 e 的无限大分之1，也就是无限大分之1，那是不是就是0呢？所以 e 的负无限大就是0哦。所以无限大分之无限大 indeterminate form， 所以我们就开始罗必达。当我一罗起来，我就会发现有趣的事情。首先我们看分母，分母对 x 为分，那前面是照抄，那后面呢，记住要 chain rule， 所以还会有一个负1跑出来，那我们就写在这个前面这个减号。那分子也对 x 为分，前面照抄，后面先来个 e 的负 x， 记得在 chain rule， 所以又会有个负号出来，就变成加 e 的负 x。根据这个代入 x 之后，依旧是无限分之无限，我们就再罗必达，所以罗起来。那经过一波微分之后，就微分回去原本的题目了。所以这也是属于一种罗必达的无限回圈，一直循环下去。我们是得不到结论的，因此我们就要换另外一种方法 ，try another method。我们先将题目誊下来，接着我将分子分母同乘以 e 的负 x， 会有什么效果呢？我们看下去，分子就变1减 e 的负 2x， 分母就变成1加 e 的负 2x。那我们都知道 e 如果是负的无限大次方，就会变成0，对吧？刚刚才 recall 过，所以后面这2项就可以消掉了。那是不是就只剩下1除以1？所以这一题极限就是1。各位可以想一下，如果我刚刚分子分母同乘以 e 的 x， 会有这样的效果吗？大家不妨自己试试看哦。再来是第5题，x 趋近于0正，为什么一定要右趋近呢？我们先把 x 代入，那所谓的 e 的负 x 分之1，如果没有特别说0正，会出现一个问题，0分之1可能是这个0正分之1，也有可能是0负分之1，就会导致是无限大或者是负无限大，所以它这边才会特别说0正 x 分之1就会是 positive infinity 就是说 e 的负无限大，也就是0，所以分子是0啊，那分母也是0，0分之0开罗了，罗起来，所以分母x 次方微分变10x 9次，但是分子不是那么好惹先来个照抄，再来记住要 chain rule。那我们拉到旁边来写一下，负 x 分之1的微分是什么呢？我们把这个 x 分之1写成负1次方，
再来次方提前，次方减1，所以我可以得到 x 的负2次。所以经过罗必达之后，我得到这样子的长相。那我们在带 x 等于0之前，我们先整理分子分母同乘 x 的平方，所以就看到是 10x 的11次方分之 e 的负 x 分之1次方。那这时候零正再带进去，上面是 e 的负无限还是0，下面当然还是0，0分之0只好再罗必达。经过再一次的罗必达，我们会发现这个分母会变成 110ax 的10次方。那分子的话会先来个照抄嘛，那再来是负 x 分之1的 chain rule， 那也就是 x 的负2，经过整理之后会变成 110x 的12次方分之 e 的负 x 分之1。我们从原本的题目变成现在整理的长相，是不是变得更复杂了？有一种小事化大的感觉。我们平常是大事要化小，小事要化无啊。因此，这种极限题型我把它称之为小事化大型。罗必达的目的是要让我们计算上更方便，可以拿来化简，而不是让我们越来越复杂。而在那边惹事搞事的那一项就是 x 分之1了，因为在微分的时候它会越微越复杂，所以我们不妨使用变数变换把它给令掉。所以第一步，我令 t 等于 x 分之1，我把 x 全部都换成 t。当然 x 趋近于0正也要换成 t 趋近于这个 positive infinity， 所以分母就写成 t 的负10次方，分子是1的负 t， 那这个负的指数我把它写成分子就放到分母，那分母呢负的指数就会放到分子，是不是就变得很干净利落啊？接下去就是无限大分之无限大，就可以舒服的拍罗了。所以我们来使用罗必达所以分子分母各自微分，那看起来还依旧是无限大分之无限大，但其实已经化简不少咯，因为我们只要把这个多项式一直微下去，分子这个次方这个 t 就会不见。那微几次呢？其实只要微到第10次的罗必达，1的10次方微了10遍之后，就会变成10阶乘了。当然也是因为分母 e 的 t 次怎么微都微不烂，所以我 keep doing L'Hopital's rule， 我就可以得到上面是10阶乘，下面依旧是 e 的 t 次方。那当 t 趋近无限大，很明显的就是0咯。这就是所谓的小事化大型，把那个搞事的那一项给变数变换令掉的方法。再来，我们看到第6题。它现在是 x 趋近于0了，它没有特别说0正或0负，那也是因为这边是 x 平方分之1它平方就避免了那个所谓的0正跟0负的问题，因此分子就是 e 的负无限大，所以这样子的话依旧是0分之0所以我们会进行第一遍的罗必达。那分母的话就变 2x， 那分子的话先来个照抄。那再来别忘了 chain rule， 那 chain rule 这一项负 x 平方分之1的微分，我们可以先把 x 平方分之1看成负2次方，那次方提前，那记住负2次方要减1变负3次方，就变这样。那先化简，所以我们先分子分母同乘以 x 3次方，那这边分子的 x 3方就可以消掉那分母就变 2x 4次方这个2又可以约掉，所以就变 x 4次方分之 e 的负 x 平方分之1，这是原本的题目。这是罗必达一次之后的长相，很明显的分母的次方长高了长高并不是一直都是好的，所以是越来越复杂，这就是所谓的小事化大型。我们要把搞事的那一项给抓出来，然后用变数变换把它令掉。很明显的搞事的人就是圈起来的 x 平方分之1，我用 t 把它令掉。那当 x 趋近于0，那么 t 这边是趋近于无限大，而这个 x 平方分之1我直接看成 t， 那就写成 t 乘以1的负 t 次方。我们把 t 趋近无限大带进去看看，这边是无限大乘以0的结构，那其实就是 indeterminate form， 只不过我们要先改写成分子分母的结构形式。所以我把这个1的负 t 次方放到分母现在就是无限大分之无限大，我就可以开罗了罗起来，分母就还是1的 t 次，但是分子就变1了，是不是爽到不行？最后的答案就是0了。我们透过变数变换把搞事的那一项给取代掉，这就是小事化大型的处理方式。终于我们来到最后一题，第7题。你可能心想，这什么鬼？前阵子中元节刚过嘛，这个符号是绝对值absolute value， 我们不妨先把这个 x 带进去试个水温。分母的 x 确实是无限大，
其他的这个什么积零到 x， 然后 x 趋近无限是什么意思呢？我们抓出来看看啊。积分有求面积的概念，而绝对值 sin t 就是今天这个函数图形。所以我们先把绝对值 sin t 给画出来。那所谓的 sin 是这样子，那取了绝对值之后，是指 sin 的所有的值都会变成 positive， 也就是大于或等于0啊。所以我们就把负趋的 sin 把它翻上去变正，有点像整流器啦。而从0积分到 x， 代表的是这个绝对值 sin 跟 x 轴之间所加区域面积，而从0到无限大就是我画斜线的所有包围面积，最后总和就会是无限大。因此，我们发现这题极限的确也是无限大分之无限大的不定型，但这只满足了第一个 hypothesis。待会我们要检测是否满足 second hypothesis， 对吧？所以我们先来罗必达微分之后的极限。这边我写慢一点啊。分母 x 的微分就是1，那分子这个怎么微呢？它有 t， 然后又有变数 x， 然后是对 x 微分，那这个就是使用微积分第一基本定理 Fundamental Theorem of Calculus 1， 我们直接把这个变数 variable x带入这个 t 的位置，就会是最后的积分结果了，也就是绝对值 sin x。那我把分母的那个1啊拿掉，所以我们现在要探讨的就是这个绝对值 sin x 的极限是多少啊？有人就说了刚刚不是讨论了吗？面积最后是加到无限大，所以这个你就写趋近无限大，那你就错了，因为这个极限并不是面积的意思。它的意思是绝对值 sin 的函数在 x 趋近无限大的那一个函数值，它并不是积分，并不是面积，所以要看清楚哦。我们可以把这个 limit 先放进绝对值，你会更清楚。所以 limit x 趋近无限大 sin x， 这个很明显的是 dn1， 对吧？那 dn1 取绝对值还是 dn1， 而我们罗必达完的那一个极限，微分过后的极限可以是这种 dn1 吗？不行的，它并没有满足 second hypothesis， 所以 we can't use the L'Hopital's rule。 只有在这个微分过后的极限出来的结果是存在，不然就是无限大或者是负无限大的时候，罗必达才会成功，这边圈起来的等号才会成立，原本题目的极限才会等于微分过后的极限。所以我们 try another method， 这边我提供几何的观点来给大家。 Geometric method， 我们先把这一题的极限叠起来，我把 x 放在分母，分子呢是0到 x 的积分，对，绝对是 sin t 这个函数。那以图形上来说我们就先画出所谓绝对值 sin 的函数图形，那就像是一个整流器的感觉，出来的 sin 值呢都是大于或等于0的，那周期是1个派。而 x 趋近于无限大，对于这个分母的 x 的意思，就是指 x 坐标跑到很右边的意思。那对分子来说，就是去看这个函数图形与 x 轴所夹的区域面积嘛，而且是从0到刚刚的那个 x 坐标，也就是红色斜线凸起来这个面积的某个倍数，因为它肯定是经过很多个周期。那我们可以先来探讨这个红色斜线的面积是多少。它很好算的，因为它是0到派，然后是对这个 sin x 绝对值这个函数去积分。那这个绝对值可以直接拿掉，因为 sin 是正的。那 sin 的积分是负 cos， 那派跟0再分别代入，最后答案是2。那就代表说这个红色斜线的面积就是2咯。那就看它经过了几个 cycle 或者是几个 period， 就代表它是2的几倍嘛。至于这个 x 坐标，可以知道它是 very big。那我们可以这样子想，这个 x 坐标的位置或许是落在 n 个 cycle 之后，然后它经过了 n 个 cycle 之后，又多了那么一丁点的长度，所以我可以说它 undergoes n cycles or n periods。当然 n 也是趋近无限大，而我把这一丁点的长度呢称为小 t， 所以 x 坐标我是不是就可以写成 n 派再加 t 呢？如此一来，图形与 x 轴所加的区域面积是不是就多了这一小坨的红色斜线？所以我就把这一小坨的红色斜线称之为大 T， 就是多出来经过 n 个 cycle 之后多出来的面积。而我今天要探讨的这个极限
就是红色斜线的面积总和与这个 x 坐标的比值嘛。那这个 x 坐标我们说过了是 n 派，结果经过了 n 个 period， 然后再多了一丁点的 t，n 派加小 t。那分子是面积，那这边经过了 n 个周期之后，又多了那么一丁点的大 T， 每一个周期每一个小小的红色斜线都是2，那所以就是 2n 再加上多出来的那个大 T， 我是不是就可以把这个原本题目的极限写成这个几何表示呢？而我们都知道 n 是很大的，所以这个一丁点的小 t 或者是多出来那个大 T 的面积都可以忽略不计，最后就变成 n 派分之 2n。而当 n 趋近无限大的时候，我们只需要关心系数比值，所以最后的答案就是派分之2。这就是用几何的观点来处理这个所谓变线积分型。最后我帮大家做个总整理，往后我们看到一题极限题，第一步我都会把这个 x 带进去，是个水温。那当我带进去之后分子分母会发现，如果上面跟下面都是趋近于0，或者是都是趋近于正负无限大，那这个时候我就称之为 indeterminate form， 也就是不定型。那这个就是罗必达法则的 first hypothesis。那我们就开始使用罗必达，那但是是否等号会成立，我们要等 second hypothesis 的检测，对吧？而 second hypothesis 是这样子，微分过后的那个极限，它的极限值必须是3种情形。第一种就是存在，也就是一种 real value， 是个 finite number， 或者是无限大，或者是负无限大。这3种情形我们才会说这个等号会成立，原本题目的极限才会等于微分过后的那个极限，否则我们就不能乱使用罗必达哦。以上就是学校不会教你的微积分第2集罗必达的使用限制。魔鬼藏在细节里，一个强大的武器若是没好好理解就盲目使用，再小的细节都可能让你吃尽苦头。所有的小事都是最小的大事啊！喜欢今天影片记得按个喜欢，也欢迎订阅我的频道。我是 Chen， 我们下部影片再见，拜拜。